裂缝开启，夸克族与地球即将毁灭。由冠之星、月之星、岩之星、智之星、石之星组成的蒙骑士团，以牺牲的精神与勇气，展开一场对抗暗黑势力的时空战役。Go Magic Love！ Yeah！穿梭在大街小巷，就像一阵风。我喜欢飞翔，燃烧我热情的火，把天空照亮，发光发烫。只要我脑力激荡，想穿越时光，不再是梦想。只要我胡思乱想，每天的服装都不一样。虽然有时候会跌倒，也会装傻，但有你在，什么我们在时空裂缝的边缘发现了两个孩子，是弟弟卡公我吗？你们两个就是跨族人。黑化大战是两败俱伤，只是一段历史，不知道为什么要锁住。我们一直在对付的暗黑大帝，只是其中一只而已。暗黑大帝有五颗灵石，是不是就是五个分身？就让夸克魔法百科寻找到你们第一个魔法部，赐予术魔法119。不要参加选秀了。为什么不参加？一直被人家指指点点，我很不自在。随便你啊，这种学校我也不想念了。我已经决定我要转学去魔法表演学校了。结界最近变得非常不稳定，时空裂缝的出口也越来越扩大，整个时空驿站都会出现大地震，还听到可怕的女人声音。难道会是她吗？是谁啊？阴森女公爵。不会吧？真的吗？召唤闪电，好酷哦，好想看哦。不要，我又不是街头艺人。我也想看呢，拜托了。其实我也蛮想见识一下的。我也是。是吧？你们认真一点好不好啊？好嘛，就一次，一次就好。一次，拜托了，一次。好啦，就一次。你们退后。哇哇，好强大能量，非常厉害。行。哇哇，这就是奔腾电击。艾格尼斯，你真的是很厉害，怎么练成的？其实就是不停的练习，魔法本来就跟专注力有很大的关系。哎，我觉得不公平。你要怎么啦？我明明就很有天分，气影术一下就学会了，所以我也想要学高级魔法。好啊，但时间还没到，时间到了，夸克魔法百科会再通知你。啊？为什么？因为你的能力根本就还不够啊。谁说的？我也会。幻眼，激光。弟弟卡，就算咒语念得一模一样，动作学得再像，如果也没有能量，还是弄不出来的。哈、啊，因为这不是你的魔法。哦。海蒂斯，我感应到海蒂斯了，他就在时空裂缝里。我必须拿走反噬镜，绝不能让夸克人借由反噬镜进入时空裂缝。无言，完成你的使命吧。好。检定考一到，大家都变好认真哦。练习的同学比平常多很多哎。我看是因为考试才做的吧，哼，也不算真的认真嘛。哎，你干嘛啊？你也
是蒙学园的学生呢，怎么可以不认真？活在世界上，开开心就好，干嘛那么认真呢？这样子讲啊，那我们应该庆祝我们活在这个世界上咯。你看他们嘻嘻哈哈，根本就不认真。我去督促他们。燕王，你仔细看，泰咪已经准备要开始练习魔法了。那我们就来庆祝，让我们迎向阳光，飞奔而去。你突然觉得好开心哦，小短圈圈嘞，哎，怎么有花瓣？泰明，你是不是对我施魔法？我不是想要开心，我就让你开心啊！今天让我一直转，好累啊！那怎么练习啊？好，就让你们看看我苦练多时的魔法，让你们知道必成大器也不是浪得虚名。这样吧，我们来找一个你们想找的东西，但是还没有找到的，谁要？我要找东西。我想到我有一个草莓蛋糕，本来想要留着下午茶的时候吃的，可是忘记丢在哪了。哦，草莓蛋糕是吧？魔法猪猪鼻，猪猪鼻，对哦。猪的嗅觉比狗灵敏。我看书上写，地球上有一种食材叫做松露，都是靠猪闻出来的。哎呦，你是好了没啊？整个蒙学院的氧气都要被你吸光了啦！等一下，你们身上一定有人擦香水，所以才闻不出来。这么多借口。就是你，泰咪，草莓蛋糕被你吃掉了，对不对？那是我早上刷牙的草莓牙膏啦。这种程度我也闻得出来啊。泰咪，你什么时候买草莓蛋糕？我不知道。啊，好像是去年春天。去年春天的蛋糕蚂蚁早就吃完了，好不好？你们怎么可以这样欺负一个善良的老人？碧晨同学，我看你还是先找回你遗失的上进心吧。你们可不可以认真一点啊？嬉皮笑脸是可以把魔法练好，是不是啊？阿咪，妖王同学说我们嬉皮笑脸，我们又不是故意的，不过就是想要鼓励碧晨大气。不会啦，蒙骑士不是这种人啦。没错，燕王没有恶意，他只是觉得检定考是非常重要的考试，他希望大家都可以有所精进，顺利通过考试。欧帕，不要跟他们讲那么多，因为啊，只是在浪费时间。我们只是一般的学生，又不是蒙骑士，素质不同，目标也不同啊。朱丽叶同学，等我们考完试之后，我们一起出去释放压力，好不好？我看你啊，还是先把你的魔法练好吧。亏你还是碧晨家族的人。你这样用什么成大气啊，碧晨同学？我们碧晨家族本来就不是追求高超的魔法啊，我们最厉害的是魔法道具的买卖。魔法道具，考试的时候是不是可以用魔法道具辅助一下？如果啊，你想要被赶出蒙学园，那你就试试看吧。你还想辅助你？燕王，魔法这种东西本来就不是可以轻易得到的，每个人的天赋跟才能都不一样。对嘛对嘛，每个班上只有一个第一名，每一期只有五个蒙骑士，那个名额我不跟你们争，算是我有度量，你们应该开心就好啊。碧晨，你燕王，也许碧晨同学应该要认真一点，不过人各有所志，碧晨同学他自己的选择就是来蒙学院拓展人脉，你也不能逼每个人都跟你一样啊。但同学的本分不就是要认真学习吗？碧晨同学，天下无难事，麻烦你认真一点，还有你们两个拿出点责任感，别在那边浪费时间。我怕我们走，大家加油了。泰咪，欧帕同学好帅气哦。燕王同学说的对，我们要更努力才行。维多利亚老师啊，我这个人哈，我在学校是蛮严肃的，可是我私底下呢，我是一个蛮热情的人，你知道？帕主任，维多利亚老师，
考试用的急救箱准备好了。那麻烦你放在这。好。吴彦户女士啊，是。在考试那一天哈、啊，我是希望呢，你要随时在旁边待命，以防有一些同学啊，他的魔法没有练好，然后伤到了自己。我知道。华主任、你太担心了，这可是蒙学园的检定考，程度不会太差的。那那可不一定啊。我记得啊，几年前我曾经在南蒙监考过一次检定考，然后呢？哎呀，就有一个同学啊，他来考那个升级考的时候，他的魔法这么一试，哎，不成，当场赖着不走了，还马上要求我要给他重考。啊，这一个人只有一次的考试机会，那除非主考官同意。是啊，没有错啊，主考官是有权利决定啊要不要给他第二次机会，知道吗？这个学生他的态度很差，哎，他还骂我说我没有资格当老师啊！你看这个学生是不是无可救药了？怎么会这样？那后来呢？这件事情学校应该会有处分吧？当然，我谁呀？啊，我是怕主任呢，我当场把这个学生臭骂一顿。后来这个学生啊也退学了。你干嘛？你还好吧？我头痛，我先回保健室。这他这样就走了，怎么那么没礼貌？哎，当年南蒙那个学生啊，那个态度就跟他一样。哎，这个无言是有点莫名其妙。小蝴蝶哟，各位主考老师好，小蝴蝶的魔法是叠叠乐，魔法叠叠乐。恭喜过关。小蝴蝶啊，把叠叠乐越来越熟练了，接下来可以选择进阶一点的魔法哦。谢谢校长，谢谢主任和老师。下一个，朱丽叶。哟，校长好，老师好。小蝴蝶，我是朱丽叶。恭喜你。谢谢你，小爱哥哥。小爱哥哥，你刚刚有没有听到校长说我已经可以开始练更高阶一点魔法了？那到时候你要负责教我哦。没问题。看样子大家都是有备而来，个十分有把握的样子。恭喜过关。谢谢。下一位必成大器。有。好厉害啊。对，我们要朝着阳光的方向前进。刚才真的好紧张哦，还好有过关。哎，你看看必成大器好像没有通过。哎，必成大器同学，你这是什么魔法呀？啊，什么猪猪鼻，你练得太随便了。猪是一种嗅觉很灵敏的动物，你这样根本是侮辱猪嘛。你再试试看，我藏起来的是魔法杖，而且就在这附近，稍微有点魔法嗅觉的人一定可以闻得出来的。我知道啊，可是，哇！你看我的鼻那么严重，最近感冒鼻塞都闻不到。好了，你不要再找借口找理由了。为师则言呐，我不能够让你就这样通过检定考试。啊，主任，拜托啦！我们碧城家就在等我成大器了，你这样把我当掉，回去怎么跟我们列祖列宗交代啊？碧城大器，你这样的表现是想要跟谁交代呢？你听到没有？连校长都说话了，哎，你学生不能够这样子当的。我知道我没什么才华，可是我……你根本就不够努力。我告诉你，就算才华给你也是白费。我的
不怕。哎，你学生不能够这样子当的。我知道我没什么才华，可是我……你根本就不够努力。我告诉你，就算才华给你也是白费。哇，第一次看到霸主任这么凶哎！大家同样都是转来一个学期，大家也同样都是练新的魔法，为什么别的同学就可以按部就班的练起来，你呢？啊？你懂不懂得什么叫见贤思齐啊，必成大器？我的爸妈在等我必成大器，拜托你再给我这个机会嘛！你已经没有机会了，你就回去好好的给我苦练，你不要在这边浪费我的时间，走了。下一位，弟弟娜。怎么换到我了？好紧张哦。修复魔法本来就比较困难，你才刚开始接触，不要压力太大，加油。我是弟弟娜，我的魔法是疗愈系魔法119，可以开始了。疗愈系魔法119，魔法119。弟弟娜，你刚刚开启魔法。这一次就当作练习，不列入失败，你下一次再考。是啊，弟弟娜，你刚刚有听到维多利亚老师说的哈，就不要气馁，等练习好下次再来哈。谢谢校长，谢谢主任，谢谢老师。状况不好，没通过魔法检定测验，你据理力争却惨遭退学，还被骂没资格学魔法。不要再说了，不要再提过去的事了。当年你被帕华洛蒂当众羞辱之后，又被开除学籍，结果永远无法成为魔法精英，这可是深仇大恨。我恨他，生气没有用的，你只要把答应我的事做到，我就会帮你报仇。好，你要反噬镜，我就给你反噬镜。我要报仇。你要跟我说什么？刚刚大家都已经跟我说过了，是我没有用，大家都过关了，就只有我跟碧城大气不及格。我没有要说什么啊，我也不及格。哪有？你明明就高分过关耶。可是我的能量再生实验一直失败，都不知道是第几次了。那又不是考试。不是只有考试才是最重要的。能量再生是我父母亲的研究心血，以前我不懂得珍惜机会学习，现在想要学也没有办法，所以就只能不断的实验，不断的失败。对我来说，能量再生的实验一天没有成功，我就是个不及格的人。
懂你的意思，可是我练习了这么久，我的魔法都没有成功过一次。你可以的，别忘了你有敏锐的感应力，总是可以早一步就知道要发生的事情。我想这应该对于你练习魔法是很有帮助的。其实自从我开始练习魔法之后，我的感应力就消失了。真的吗？你看你看，以前只要发生这种小意外之前，我一定可以感应得到，但是现在我什么感觉都没有了。会不会跟你练的魔法有关系？我也不知道，万一新的魔法没有练成，感应力还消失，那我应该不会的，只是需要一些时间和练习。敏锐的感应力是一种天分，但修复魔法就必须要靠你自己去寻找。任何魔法的心法都要进入你自己的内心。又是心法，那到底是什么啊？走吧，我们去图书馆看看有没有相关资料。嗯，走了。你们是不是在找这本书？哎，你怎么知道？他有读心术。哎，这种事情啊，根本就不需要读心术嘛，我只要用观察能力，我就会知道了。哦，对对对，你看哦，你看这边，这里提到啊，魔法119，它需要快速进入对方的记忆，抽取美好的回忆，再用于治疗心理的创伤。在面对别人的心理创伤，必须要产生同理心。原来是同理心啊。嗯，没错。所以你在集中注意力的时候，你需完全想这个人，进入他的悲伤，你才能够有同理心。原来如此。嗯，米雅欣，谢谢你。蒂娜，你看这边有写，修复魔法的锻炼及使用期间，任何超能力都将短暂失效。嗯，没错没错。所以照理说，你的感应能力应该会暂时消失一段时间。哦，原来是这样啊！等我练好魔法119，我的感应力就回来了。嗯，太好了。哎，帕主任。帕学长，校长，哎呀，你嘛帮帮忙，不要再叫我帕学长啊！因为这里呀、啊、是萌学园，您是我的老板，我是您的部下。哎，这不是反视镜吗？嗯，啊，学长，我有件事情要告诉你。什么事啊？我话先说在前头啊。嗯，您啊，真的不要再叫我学长了啊。因为这里是办公的地方。嗯，我这个人呢、啊，可是公私分明的、哦、啊。学长，我就喜欢你这一点，所以反视镜接下来就麻烦你保管了。是，为什么？而且我还要谢谢你，接下来站待校务的辛苦哦。干嘛呀？哎。你会不会卸得太早了？到底是发生什么事儿？你不是才从长老会回来吗？然后，嘿，不会吧？你该不会是要去时空裂缝？对啊，你这个人啊，真是死性，你真是个性不改啊！你明明知道危险。你还要硬要往里面冲，年轻人呐、啊，不要太冲动。时空裂缝里面的能量、啊、变化很大，如果你真的进去了，会发生什么事情，我们都不知道哎。学长，他有可能还活着，而且还在时空裂缝里面活动。
她，女字旁的她。时空裂缝里面的能量变化很大，如果你真的进去了，会发生什么事情我们都不知道。哎，学长，他有可能还活着，而且还在时空裂缝里面活动。他，女字旁的他。你是说阴森女公爵吗？不愧是学长，聪明。你明明知道了，你还要进去？就是因为知道，所以才要进去。万一海蒂斯落到他手里，那谁压得下暗黑组？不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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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身为你的学长，我不赞成你那么做。再说，我现在是蒙学院的主任，本校不能一日无校长。来来来来来来来，这反视镜啊，还给你，你自己保管。哎，学长，来来，拿好。哎，你就别推了，我要告诉你一件事情。事实上啊，我已经辞职了。什么？你给我站起来！我真是服了你了，啊！你怎么跟以前一样啊？拦都拦不住啊！永远是擅自做主，勇往直前。你真的是哦，史上最热血的蒙奇使团的队长哎！为什么所有冒险犯难的事情一定要冲在最前面呢？好，学长说，别生气，来来来，坐坐坐，啊，消消气。这件事情啊。你千万不要让同学们太早知道。我知道，你是怕同学们呢会联想到时空裂缝、暗黑入侵，他们会害怕。嗯。哎，好了，学长，那接下来很多事情还要麻烦你喽。我现在以学长的名义命令你，你给我站起来！这是我的位置，你去坐你自己的位置。都辞职了呢，还有位置。哎，来了，弟弟呢？你看，你好大牌啊，练习魔法都可以请到蒙奇斯的队长来帮你助阵。帮助同学是应该的。艾瑞克，谢谢你愿意当我的练习伙伴，我也可以帮忙哦。你啊，不行吧？为什么？小蝴蝶，你是一个没有心事的人。蒂蒂娜魔法是心灵修复。其实我觉得我也还好，哎，没有什么好修复的。艾瑞克，既然都答应了，就陪蒂蒂娜练习一下吧。心里有事，自己不一定会知道。艾瑞克，我会努力的。嗯，只要专注，就一定能成功。好，来吧，来见识一下魔法一九的厉害。闭上眼睛，魔法一一九，伤心速速走。治疗你的忧伤吧。奈雅，你不需要独自面对，我一直都在你身边，我们一起努力。你是被祝福的。睡着了吗？成功了吗？艾瑞克，你现在感觉怎么样？奇怪，我心里有一种很轻的感觉。这个魔法好厉害哦！太好了，小艾哥哥，你现在是不是都不记得那些伤心的事啊？
小蝴蝶，魔法依旧的功用是把心里的悲伤转化成和平的情绪还有力量，并不是把忧伤的事情全部忘记了。小蝴蝶，听不懂没关系，总之啊，你的小爱哥哥会越来越好的。恭喜你，谢谢你们陪我教我。不过啊，千万不要跟你那个鸡婆的哥哥说。这个反视镜这么大，应该没什么地方可以藏了、啊。该不会被施了魔法吧？练魔法还不找我，搞什么东西啊？哦，不是啦，不要再生气嘛。什么人？我都不怕。不是啦，不要再生气嘛。什么人？反视镜？为什么要偷反视镜？你，哎，把自己交过来。无言看起来不像是会偷反视镜的人，一定是有人。这里啊，你怎么会在这里呢？之前大家曾经感染弯魔突魔病毒，这种病毒除了在动物身上，也会出现在暗黑人身上。难道兔子会是暗黑族变的？我们去保健室看看。欧巴，走。还可以。林雅欣，帮我看着，跟不过去。等一下，我们不要过去。为什么？我们不是蒙骑士，没有办法对抗暗黑力量。小心，有暗黑气息。分神剑，击！我去抓兔子。艾瑞克，小心！暗黑势力竟然会进入校园。我以为他们都已经被封印在地下水道了。各位不要忘了，现在暗黑大地已经拥有四颗灵石。对，说不定聚集四颗灵石的力量，就可以化成密形之身。如果暗黑大地可以化为密形之身，又可以让暗黑气息进入某学员，那他为什么需要反视镜呢？那是因为他想要进到时空裂缝去夺取海蒂斯。无言，你难道不知道暗黑大地如果得到海蒂斯，会造成什么样的后果吗？我问你，你是不是和暗黑大帝做了交易？你这是和魔鬼做交易！你明明知道暗黑族跟夸克族是势不两立的，你这么做根本是夸克族之耻。对，就是你害我变成夸克之耻的。我害你的？
我爱你，你得把话给我讲清楚。我就是当年在南盟被你害到退学的学生啊！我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要报复你。这么暗。关掉。学长，都是我的错，想不到我竟然会交出一个会跟暗黑大帝交换灵魂的学生。我一直以来啊，都认为为师则也，这样是对孩子们好，也是应该的。但是我万万没有想到，会造成这么大、这么负面的影响。学长，学长，这也不能全怪你啊。但是我也难辞其咎。学长，学长，那怎么办？我也不知道，犯了那么大的错，就算现在要把它教好，也没机会了。那可不，别再蹲了。俗话说，黑暗过去就是黎明，想把事情做好，一定有机会的。现在根本是覆水难收了。学长，你再这样沮丧下去，你都要变朱丽叶了。我怎么会变成朱丽叶？哎，恢复正常了，这个中气十足的声音才是我认识的帕主任嘛。不过，学长，我又干什么？我想进时空裂缝里面去找海蒂斯。你怎么还在想这个事情啊？无法不想，我怀疑阴森女公爵她还活着。你给我们这个母萨萨，我刚喷了这么多，真的有杀死什么东西吗？对呀，我们喷了半天，都不知道到底有没有用。哎，不要小看我们碧城企业，这可是杀菌界的明星商品啊！我看我们还是不要喷来喷去好了，我们就一般大扫除，打扫一下环境吧。啊，毕竟无言被抓的时候，暗黑大帝已经走了。哦，应该不会留下什么暗黑气息。哎呦，不用担心啦，我们人那么多，我魔法这么强，他才不敢靠近嘞。还有，我这个是人类世界的秘方，因为鬼很怕盐哦，所以这样撒盐就可以驱魔除鬼，永保平安。哇，真想不到无言为什么会帮暗黑大帝做坏事呢？对啊，而且还不是普通的坏事哎，而且那个兔子它是暗黑大帝的那个，我知道，秘行之身。哇塞，你进度追很凶哎，秘行之身你都知道了？这些故事我们小时候都听过，想不到现在都变成真的，只是长老把故事的主角换了个名称而已。弟弟卡，你刚刚说你小时候听到的故事，里面有没有提到蒙骑士或者是蒙学员？其实我没有很有印象哎，不过在一场时空战役的故事里面，确实有提到一把消失的圣剑。消失的圣剑？是不是索雷伊圣剑？好像不是这个名称哎，是奈亚圣剑。对，奈亚公主。
消失的圣剑，是不是索雷伊圣剑？好像不是这个名称哎，是奈雅圣剑。对，奈雅。奈雅公主。为什么反应这么大？因为奈雅公主是打败暗黑大帝不可缺少的人。啊？她不是一把剑的名称吗？莉莉卡，你把故事的细节完整的告诉我。我哪记得了那么多啊？不记得啊？不记得。没关系，我用读心术。没，不要，不要，赌一下嘛，不要赌，赌一下，我会做的，故事啊，丁丁娜，你知道他们说的那个故事吗？知道啊。那米雅欣为什么不直接问你就好，还要一直追弟弟卡？我也不知道啊。无言，有一些事情我想问你。最近蒙学园发生这么多事情，是不是都跟暗黑大帝有关？你说哪些啊？你想帮乌克娜娜？那跟我没关系。那红色图腾呢？也不是。不过你的眼睛是 King 做的。灭形之身会有这么大的能量吗？那是聚集暗黑大帝斯科灵石所产生的，要用暗黑气息影响你们，是轻而易举的事情。我实在是不明白耶，为什么你一定要跟暗黑大帝合作？我也不明白，为什么你可以当蒙骑士？的确，有些事情是说不出答案的。我想休息了。快阻挡能量波！精灵三角结，火药！站住！火药！安哥，你们是不是？有看到两道能量，一个是海蒂斯，另外一个应该就是银色女公爵。看来你伤得不轻哎，你们先把阿米狗带回驿站。啊，是。小心。这个时空裂缝如果不再是封印。等到下一波能量来，我们一定挡不住啊！你不单是我们精灵族就可以守护的了。脚上心，是，你立刻去找肯豆基大长老，告诉他结界发生了紧急状况，请他们立刻处理。好。不管你是什么女公爵，我都守在这里，跟你拼了。蒙骑士们，准备召唤石卷石。请等一下，给我点时间，让我进去抓海蒂斯。不行，太危险了。我们要比他早一步拿到海蒂斯才行。那如果不顺利的话呢？就请大长老进行封印修复，我在里面自己会想办法。各位同学，小青要如期举办，真是太好了。活动报名表都交了差不多嘞，就剩米雅欣还没交了。你干嘛这样不合群啊？你已经不是蒙骑士了，不能大家都一样。我现在很担心。对，你也担心口疾吗？这。蒂娜跟我都要练啊！赶紧啊！裂缝，时空裂缝就在蒙学园跟那个中间的那个结界那边，就是有裂了一个时空裂缝。时空裂缝，把它灭了。什么？时空裂缝产生了？怎么可能？在哪里啊？时空裂缝呢，就是因为当一个很强大的能量在这个反世纪里面异次元空间把它破坏之后，时空会出现裂缝，就会穿越时空，有可能你就会遇到你爷爷小时候的样子。爷爷。你解答比艾瑞克好。我的才是正宗的解答，对，我们两个最了解。你知道什么是红色月亮吗？红色月亮。
应该就是所谓的黄昏。其他人都被你吓到，应该就是我吧，很可爱的感觉。红色的月亮就是 RED and MOON Red Moon。对 ，Red Moon 红色月亮，知道。的艰难再多悲，不知道暗黑大帝如果得到海蒂斯，会造什么不可收拾的后果吗？会传染，会传染。小蝴蝶，魔法一九啊，讲错了。你擅自闯入怎么？不好意思，不好意思，你擅自闯入，擅自闯入。其实幕后花絮剪他就够了。有实力的甲状腺跟没实力的燕窝，大家知道支持谁吗？